工作中很多地方都是需要打磨这个工作，特别是平面打磨，角磨机很难胜任这个工作。那么现在就是用简单的材料，利用电钻来制作一个平面打磨器，虽然精度不是很高，不过临时使用一下完全够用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，不然怕你需要的时候找不到了。Shoot.